转眼之间，2017年又已经余额不足了。这一年你为什么攒下了什么，收获了什么呢？年终总是各种总结的时候，娱乐圈里也是一样，各大媒体争先恐后的举办盛宴，为一年辛苦工作的明星们颁奖。而一整年活跃在电视剧屏幕和大荧幕前的演员们相聚一堂，领取各自的荣耀，星光熠熠，好不热闹。最近某媒体举办了一场颁奖典礼，这场集结了众多影视明星、商界领袖、体育健将、公益达人的年度晚会再次引爆了话题，看点颇多。之前在许多电影节上颗粒无收，由吴京执导并主演的《战狼2》这次获得了年度电影奖，而为他颁奖的正是近日正在热映的电影《芳华》的导演冯小刚。更有趣的是，当晚的主持人是何老师和吴京的老婆谢楠。在吴京从冯导手中接过奖杯之后，何老师就提议家属合张影。谢楠有点不好意思地说，他的场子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但架不住何老师和冯导的热情，还是过去合影了。发言获奖感言之前，吴京说刚正在看《芳华》，还没有看完，但媳妇在这儿，所以过来了。冯小刚也马上接话，给予了吴京《战狼2》56亿好成绩的真心的祝福。随后霸气的吴京半开玩笑的表示，以后尽量多拍好的电影，把好莱坞搅乱了，让他们不知道该拍什么了。在一旁的谢楠听老公这么豪气的发言，都略显尴尬了。何老师更是一脸尬笑。言归正传之后，吴京开始各种感谢精神股东，感谢颁奖人冯小刚，感谢了一波人后，还没有提到谢楠。站在旁边的何老师大声咳了一声，提醒他别忘记感激最重要的人。这一声响亮的咳嗽声，让在场的嘉宾突然都笑开了了。何老师不好意思地转过头，谢楠拿话筒敲了一下他的肩膀。吴京笑嘻嘻地说，重要的人放到最后。继续一本正经地发表了一番感言后，吴京转过身说，最后，老婆，谢谢你，这个奖我要献给你，军功章全都是你的。然后大步流星地走过去，把奖给了谢楠，并给了一个大大的拥抱。这举动把谢楠都整得不好意思了。吴京调皮地指着老婆红着的脸，谢楠娇嗔让他拿着自己沉甸甸的奖继续去看文工团吧。